2天的时间把家里所有窗帘都洗干净了，正好洗完窗帘呢，就想把洗衣机也清洁一下，然后再去正常的洗衣服。还是一样的，用晴天大白2颗。我有筒字节，我的筒字节它自动的就是90度，1小时20分钟。其实1年多了，我一直就是这样的方式在清洁我的洗衣机。晴天大白这个呢，它是2桶，2桶不一样的，一个是洁净，一个是除菌，我一般是一样放一个。其实在我安装洗衣机的时候，我就问过安装师傅，就是我的这款洗衣机在用筒字节的时候可不可以放清洁产品，他告诉我是可以的。再加上快2年的时间里，我也洗了好多次。如果你没有筒字节的功能，你可以选一个模式时间比较长的，这样它有足够的时间去清洁去浸泡。洗完了以后，我就觉得我们家洗衣机是发光的，它干干净净了，它才能把我的衣服洗得更干净。分享一个我自己的经验，包括我近期刷到的视频，就是洗衣机用完了以后，你一定要把门打开一下，让它通风透气，尤其是夏季。夏季本身就是温度高嘛，它容易滋生什么东西。那你如果不去清洁它，然后又把它捂着，里面肯定会有很难闻的味儿，然后胶圈也容易发霉。定期清洁洗衣机真的很有必要。